本自举足以起我们身上顾得早，因为就我们身上又称作自信老。我们了解了个主宰天地万物的道，在我们身上就有它的作用，不受到我们赞美或否认而有任何增减。无论种族、肤色、国籍、宗教、信仰或贫贱富贵，均无分无别。因此，我们能求得先天大道，不执着了宇宙的本源源头，也找到了不生不灭的真我。不只认识了宇宙，也认识了我一生的真正主宰。不只追求到了宇宙之治理，也找回我身上本有的真理与良知良能。先天大道的根源是在我身上，原来固有的是我由先天带来的良知良能，是我的良心。的良心是天心，天心是道。